为现在陈佩琪医师他是有提到说，为了要布局2028的部分，那想要来开小草咖啡厅，但因为他涉及公务员的身份，用儿子的人头身份来开，那这部分的话您怎么来看？我们在选举完以后觉得我们组织是我们的弱项，所以当时有一个全国性的这个小草咖啡这种连锁店的计划，那所以陆陆续续在准备。我坦白讲一直在让单位讲生理怕排戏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想法很多，真的要去做，所以讨论到现在还没做，只是陆陆续续在准备，说到现在为止东西就摆在那里，故事就是这样而已。争议吗？他刚刚说你们刚刚有说明吗？什么意思？事先知情佩奇要用自己儿子的名义来开公司的吗？前面有人有在问的问题吗？就是